大姐，你没事吧？哎，你疯了！你打人呢？怎么？哎呀，我打人了！你还行了，行了，管管他！你他妈管！我女人，你我操！哎呀，我你没事，管他打人，喂。 于志恒，你开门！于志恒，开门！这怎么了？你这问我知道不是，你们认真出了点事儿。二位妹妹听我说一句，你们稍微往那边一点，这边还有一个洗手间，行吗？哎，你上那边趴着行吗？好，我们这急着去呢。行了，别拍了，我是给让你们说话。我找其他的算账，他戳刀子。把自己在老曲的小的吧，要赔的。是不是你外甥女儿？是你外甥女儿，你就得赔。不是你们两个大老爷们和女孩打架好意思？对不起，你开门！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你找不到有根懂事的人在这儿啊！ 和这些不三不四的人在喝酒了，以后要少来这种地方，听见没有？不是你干嘛呀？都喝成这样，你还管我？你赶紧给他打个车，喂，打一车。哎，那我这先送他，赶紧送他回家，到了家给我发个信息啊。行嘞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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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帮把门打开。没有小心点，你慢点。 走了啊，你俩也小心点。走，我也送你回家去吧。我不想回家，我们再去喝点吧。 到家了，醒醒。到家了，师傅，啊，您稍等我一下啊，谢谢。哎，好。小璐，你等一下，一会儿回去了千万别再喝茶了啊，这喝完酒的人胃受不了，你还会再吐的，倒杯白开水，放床头。 你半夜醒了，肯定要水喝。如果要实在再难受，再去医院找我也行，找你小舅舅也行。知道了。你要是行吧，要不我陪你上去吧。不用。你要不能喝呀，以后就少喝点，要不然还让你小舅舅也担心着。你能不能别管我呀？我这不是为你好吗？我求求你了，别再对我好，行不行？刚才如果不是我在。 你现在都回不来，我就知道你会说这句话。看来我今天晚上跟你说的还不够明白，对吧？那我再告诉你一遍，我能不能回得来跟你没有任何关系，你听明白了吧？
我说你这人怎么翻脸不认人啊！吕不凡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我不需要你的关心，我讨厌你的关心，记住了没有？现在连我都讨厌我自己了，你是不是觉得我特贱呀？我告诉你，我从现在开始我不想跟你有半毛钱关系。 慢点啊！慢点，快过来，坐这儿，来坐。喝水，喝完酒之后口渴啊。好了。 嗯，再喝一杯。我要 whisky， 纯的。杯什么是什么鸡什么呀？都喝这么多酒了，还喝？那我走了啊！还没闹够是吧？你还要去哪儿闹啊？你就在我这儿闹就行了，好吗，姑奶奶？我一香港朋友，从苏格兰一个小酒庄拍卖拍回来的。 哎呦，40岁生日那天，他送了我一瓶，从来都没带。今天我就是为了你，够哥们儿吧？够哥们儿。不，你行了，你慢点喝行不行？酒贵着呢，我给你加点冰。哎，好了好了。行了。 酿酒的过程是一样的，那些原料呢，就是人的命，就是出生它是不能改变的。酿造的过程呢，就是运。我不像小鹿，生来就是上海人，我也不像老白运气那么好，嫁给老董，嫁入豪门做了少奶奶。 我光鲜亮丽的背后有多凄惨，只有我自己知道。我饿了，冷了，生病了，都是我一个人面对。我唯一想要的就是找一个。 真心相爱的人，可以相濡以沫。那时候碰到的都是人渣。